好，这个很重要。现在我们整个我们商业师也做了很多的辅导，包括我们商圈，我们都希望说提高这个所谓的让高科技的这种所谓像刚提到为什么要做智慧商圈，它带入进来能够提高更好的服务，那充分的资讯，最后就是让客人满意这样子。那再来就是有关于商圈价值的提升哦。那我们为什么要提到这个未来的趋势？价值很重要，价值呢才能够让价格提升。好，我们过去呢，我们像常讲 M 型社会，那我们常讲 M 型社会就是低价跟高价一个两极化，那很多人都想走高价，可是呢你没有到达那个所谓的水准的时候，你那个高价会让你怎么样阵亡的更快。好，那至于低价呢，当然说啊，老师薄利多销也不错，可是呢低价你要看情况。好，因为其实我们看到有些低价走得非常非常好，可是有些人把自己打回低价之后，就让自己怎么样从这市场上面的竞争力急剧的衰退，那更容易退出这个市场。所以呢基本上也我们提到说不是从流程改善而已，而且内在也很重要。好，那尤其店家的品质，所以我们看到台湾现在的一些商圈，好，其实跟过去相比，其实如果各位我常讲说拿那个照片前后对照，就可以发现到很清楚，有些商圈真的是不断的进步，可是有些商圈呢其实就经历这个所谓的成熟衰退期。好，所以有时候像我们再去盘点，所以我们商业师这几年来也在盘点过去这辅导的101商圈以及地方政府辅导商圈。像我自己本身我本来跟我的研究生就是在做一个研究，就是我们去看看整个地方政府过去的这些辅导的商圈，那后来这个商圈没有辅导之后，这个商圈后来是不是继续的成长，还是呢因为这个政府没有在这个挹注之后，它是不是就衰退？其实有哦，有些真的就是这样子，它后来政府退出了，政府没有再提供给辅导团队之后，它的整个这个品质的部分就这个、价值呢就会影响这样子哦。好，那所以呢我们来这边提到说品牌的表现，就是下午我们的林富美老师不跟大家介绍有关于品牌商圈的品牌，要让店家知道说他在乎自己的价值，那就会反映在你的对客人的服务跟态度的部分这样子哦。所以这个是属于我们提到的部分。那创造价值的三大要素是，第一个当然就是所谓的顾客的主观价值最重要，所以要满足顾客的主观价值。所以我刚刚讲到情绪性，所以我刚刚讲那句话说，同样鲍鱼米花，对不对？顾客认为说这个在华纳威秀他卖100块，他可以接受，那为什么我今天在这个地方卖80块，客人还不接受？因为不一样的地方，对不对？而且你没有让他感动的地方在，你放在厕所旁边卖，哇，那感觉不一样，跟我要看电影吃100块的那个包养是不一样感觉，对不对哦？那再来就是商品跟服务部分，那这也是我刚刚提到说，我们每个商圈的商品和特色商品，我们的这个服务部分。另外，店家也要提供创造一些价值，这个很重要，因为店家本身也要创造一些价值出来这样子哦。那第三个重点就是行销管道，那我想这下午的话我就会提到这个行销的部分。那我们也知道过去有传统的行销跟现代的行销其实是不一样的，因为过去传统的行销主要就很简单，我就以这个所谓的满足消费者的需求跟他的欲望为经营的导向。那现代的行销太广了，他透过了资讯传播创造了产品服务以及他的 image， 就是形象很重要。所以我们知道说今天拍出了一个蒙甲，对不对？创造了蒙甲商圈的像现在剥皮寮，对不对？很多人都会去问怎么走等等等。那可是在2年前的时候，海角七号，对不对？这个阿家的家怎么走，对不对？大家都会去。所以这样的方式其实是有它的效益没有错，但这个效益存在多久，这个我们都应该会都了解。所以当那个这个高雄后来拍出的是痞子什么那个痞子英雄，对不对？那像这种所谓的这种的戏剧也好，像台北后来有一夜台北嘛，对不对？一样的道理。那所以我们觉得说，也就是说现在行销是很多元化的东西了哦。那我们行销原则是要了解现在顾客要什么，还有你的顾客要什么。就我刚刚讲过说，我的顾客是年轻的还是亲子的还是老年的。好像现在很多人说银发族很重要，因为我最近在做银发族的一些研究，我常常说银发族其实他们有一些需要感动的地方。那很多人说银发族求够强要贵够强才念嘿，那么不会被问题呢，其实没啦，其实不会，他还是会买东西的，对不对哦？你不要把他想象说他好像都不太愿意消费，其实一次两次感动，我都说一句话，为什么哈？嘿，
那个卖那个成药知道吧，很多都是老人去买。因为我曾经去访问一个老人说，哎，奇怪，啊，你明明都是国中校长退休的，啊，你在那排队，他就说，啊，没啊，啊，不会牵手来，我说为什么？啊，大概来吼，伊就底下讲个卖什么膏药啊，讲一大堆，啊，各各个咧拢送阮纪念品啊，啊，即马提古嘛歹势啊，刚无来就排队啊，等下买一个安尼物件转去安尼，其实都会受影响诶，因为我常常看到，所以我后来发觉说，你看他们的行销管道那种传统行销，他还真的用对了，所以后来你说老人有没有影响？有影响，所以像现在很多商圈都知道说，有些银发族和透过游览车后来来这个地方玩哦，其实都有去消费啦，慢慢都有哦。这个就刚刚提到的，你的顾客什么是很重要，是我们要去了解的部分哦。那掌握更多的消费的心理，那当然行销效益就会提升。好，所以说我们常说，像现在有一个叫做顾客关系管理的东西哦，就是我们所谓的 CRM。 为什么？就是商圈也是一样，商圈可以观察到这个所谓的来客的客单价的消费，来客的人数，来客的特性是什么，年轻人还是这个所谓的亲子啦，还是什么银发族啦，或者是女性等等，其实都会有影响的哦。那如果我们去观察，那我们怎么样去分析，那我们怎么样去了解，好，这个是很重要的。那另外的就是刚刚提到的，就是下午我想林老师也会提到有关于行销工具的提升，好，如何用数位化，如何用大众媒体，用部落格等等，整个地方政府都在做行销，就发现到很大的问题，就是说费用越扎越多。好，我们刚看到很多的行销费用越扎越多，可是行销效益到底结果如何呢？这个呢，其实也要去分析的。以前苹果日报如果来报道这个商圈，大概平均会有3-5个礼拜的效益，现在大概都只有2个礼拜的效益就没有了。好，如果各位有注意到，他们不是周末版吗？周日版。